制作900克面包的简单食谱。材料：600克多用途面粉，300毫升温水，2汤匙糖，1汤匙活性干酵母，1茶匙盐。步骤：1准备面团，在一个大碗中混合面粉、糖和盐，在面粉混合物中间挖一个小坑，倒入酵母，搅拌混合物直到形成一个松散的面团。2揉面团，将面团放在撒了面粉的表面上揉搓约10分钟，直到变得光滑有弹性。3第一次发酵，将面团放入轻轻涂过油的碗中，覆盖放在温暖的地方发酵1小时，直到它膨胀成2倍大小。4整形面包，挤压发酵好的面团以释放空气泡，将面团整形成一个面包，放入一个涂过油的20厘米的烤盘中。5第二次发酵，覆盖面包，让它再发酵40分钟，直到再次膨胀成2倍大小。6预热烤箱，在第二次发酵的最后15分钟内，将烤箱预热至200度C。7烘烤，一旦面团发酵好，将其放入预热好的烤箱中烘烤30分钟，或直到顶部呈金黄色，用手轻敲时发出空心声。8冷却，在烤好的面包中冷却10分钟，然后转移到网架上完全冷却。制作900克面包的简单食谱就做好了，希望大家喜欢。